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果果生活坊。我们在用洗衣机洗衣服的时候，衣服总是会拧搅在一起。今天我就帮大家解决这个问题，赶紧跟着我一起来看一下吧。我们只需要准备2个空的饮料瓶就可以了。因为在衣服旋转的时候，2个瓶子会将衣服给分隔开来。有了瓶子的分离作用，就不用担心衣服会团在一起了，并且有了瓶子在衣服中间，减少了很多衣服和衣服之间的摩擦，并且有了瓶子的敲打作用，也可以让衣服洗得更加的干净。我们在洗衣服的时候，先将脏衣服放进洗衣机里，最后加入2个饮料瓶就可以了。这里一定要注意，瓶盖一定要拧好，因为如果瓶盖中途打开了，就会让瓶子无法保持饱满的形状，就没有办法起到分离的作用了。所以我们大家以后在洗衣服的时候放2个空的饮料瓶进去，就不用担心我们的衣服再被拧搅在一起啦。好了，本期的生活小妙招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就请点赞加关注吧，或在下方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